秀，怎么了？找我有事吗？你出来一下。你见他吗？外面说话不方便。那好吧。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来吧来吧，别不好意思，来来来，别让人看见，快点进来吧，来来来。怎么了？你骗我。我没骗你啊。你没骗我，你跟我姐说什么了？我跟你姐说什么了？你跟我姐说你要和她成为一家人。这话我都说了。你骗人，你骗人。秀秀秀秀秀，你听我说，今天我不想听。秀，你听我说呀，今天下午你姐还有邹杰呢，想让我帮忙给劈点钢材，我就说行，我试试吧。然后邹杰就走了，你姐就问我，我和你能不能成为一家人呢？我当时想咱俩都这种关系了，所以我就说能，咱们肯定能成为一家人，100%的。你真是这么说的？我要骗你啊！哎，月亮为证，我3日内死于非命。秀，秀，你别哭，你别哭呀！秀，秀，听我说，秀，秀，我是真心爱你的。你是我的生命，你是我的全部，我会一生一世对你好的。只要你快乐，只要你幸福，你就是把我的心碾成粉末，撒到海里去喂鱼，我都无怨无悔。秀，我爱你。你告诉我，你爱我吗？今天你为了我要离开这个城市，离开爸爸妈妈，我才知道你是多么的爱我。在火车站你抱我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在想，你是这么的爱我，我也要这样爱你，就像你爱我一样爱你。秀，我属于你，永远。嘉良哥，我也属于你。什么你？谁是流氓？你大流氓你！我怎么成大流氓了？
这怎么回事？这三更半夜的。好啊，这怎么把玻璃给砸了啊？笑，怎么回事？徐家来个大流氓，怎么回事？这是啊？怎么回事？耍流氓的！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在这儿，豪儿，你这话怎么说的？他在自己家耍什么流氓啊？自己家不耍流氓啊？你问问他，他今天说他要跟我当一家人的，刚才深更半夜的，刚才他要抱着杏在那又啃又亲的，他不是流氓是吗？他是不是流氓？是不是骗子？好好好。他骗谁了？他怎么骗了？怎么骗了？这还不叫骗呀、啊！哎，有话好贾玲说。贾玲，别上，你过来，咋回事？这话我说过，可事出有因呢。有什么原因啊？你是不是抱着秀来着？你是不是亲来着？砍没砍啊？亲的这带劲的啊！行行，你还让不让人说话了？不让！一个王八蛋，你想说什么？有什么好说的？别吵！想怎么着啊你？啊，你不就想把郑家两个女儿都霸占了吗？徐佳玲，徐佳玲，你出来！你出来把这话给我说清楚！说什么佳玲？少怀怀点！叫不怀点！你出来你！你丢人现眼呀！快快点！走！怎么回事？走！走！出来！出来！怀着你女儿被人欺负的，你还不说？告诉你。你去的啊？谁让你去的？你倒是说话！你说，你说你这孩子就这样，一上来这拧劲儿，一句话都不说。谁让你到屈家良屋里去的？谁也没让他去，他自己去的。你说你上屈家良那屋里深更半夜的，你干嘛去了？你说他能干嘛呀？深更半夜，一个大姑娘跑到人男人屋里去，你们说能干什么呀？你上他那屋干嘛去了？你们有没有干那个那种事儿啊？啊？哎，怎么问啊？那你说怎么问？你问。问什么问？回去，快睡觉。睡什么觉啊？问不清楚了，我睡不着。这孩子不愿意讲，你就别逼了啊！行，不逼。秀儿，听妈说啊，你们俩出没出事儿啊？啊？又问？出没出事儿？你倒是说话呀！哎呀，别哭了，出没出事儿？出事儿了！出什么事儿了？拥抱了，接吻了，怎么了？不要脸！不要脸！是，我还大大眼，我怎么就臭不要脸了？你听见了？听见了？说的什么呀？这是？没什么不对的呀。嗯，是啊，这正常谈恋爱，这怎么了？这，你们都疯了啊！都疯了！小的不要脸，你们脑袋都不要脸了啊！滚，都滚！哎，你说这……这事儿给说明白了呀！我怎么说呀？有我说话的机会吗？啊，正好在这又喊又叫的，和个疯狗似的。哎呀，
他说不说都无所谓。第一，是秀到咱家来，不是你到他家去。第二，是他自己要来的，是不是？你没叫他来。第三，咱是男的，他是女的，总而言之，咱不吃亏。哟，做报告呢？不对吗？哎呦，你这经理当的真是合格呀！啊，吃不吃亏，你算的真明白。哎，我说的不对吗？啊？你对什么呀？对呀，咱家玻璃也被砸了好几块，这能叫没吃亏吗？那你这个亏你就得认。凭什么呀？哎呀，行了，明天我让后勤给安上，不就完了吗？才不占公家便宜呢！这可是你说的啊！那明天这个玻璃你安啊！亮亮，许辉这小子。咱们家的顶梁柱啊，你可要挺住啊！你要是挺不住，妈可就一点指望都没有了。你妹妹也就没人管了。辉子，跟妈起来啊，好孩子。辉子，妈，你放心吧，爸，别放心。我挺得住，妈，我挺得住，你回去吧，别管我，别管我。咱们家的顶梁柱啊，你可要挺住啊！你要是挺不住，妈可就一点指望都没有了，你妹妹也就没人管了。辉子，跟妈起来啊，好孩子。辉子，妈，你放心吧，爸，别放心。我挺得住，妈，我挺得住，你回去吧，别管我，别管我。
郑秀，你夺走我的爱情，这笔账我一定要算在你头上。辉哥，今儿浪太大了，要不咱回去？辉哥，要不你就再找秀谈谈。你看你这样，哎呦，我去谈行不行？我去谈，我觉得我要去了。秀能给面子吗？别说了。怎么了又？郑秀昨天半夜跑家良屋里去了。谁？谁跑家良屋里了？郑秀，这不是秀干的事儿啊！我要不是亲眼所见，打死我也不信。不对，辉哥，真的，我觉着是那教书匠，哎，他那张嘴太会说了，真的，肯定是他骗去的。我真想不明白，他可以不爱我，他干嘛要这么做？完了，形象全破坏了。人呐，辉哥，真的，就那么回事儿。你说，信丢了，谁他妈骗人的？辉哥，真的，弟弟今天说句不中听的，因为什么呀？不就因为咱穷吗？秀不是嫌贫爱富的人。不是。啊！啊！秀儿。秀儿。想什么呢，满姨？嗯，你说人这一辈子能和谁成为夫妻，是不是都是命啊？这肯定是命啊，这谁和谁是夫妻呀，命里早就注定了。如果说这两个人不是夫妻，你就从小一块长大，哎，光着屁股一块玩，门对门，天天见面都结不成婚。如果要是夫妻呀，你放心，他就是住在美国的监狱里，到时候也会来找你。这就是命。哎呀，你没听人说过那句话吗？人呐，不能跟命争。
有这话？有啊，这老百姓常挂在嘴边上的就是这句话。您拿好了啊，谢谢。吃好了您再来。哎，谢谢啊，再见啊。再见再见。卖小咸菜嘞，自家腌的小咸菜啊，酱茄子，糖蒜花生，卖小白，哎，蔡姨。下班了，小姐们。哎，他蔡姨，多谢你，过来。蔡姨啊，不是那个啥，秀那事儿，你们是不是有什么想法啊？啊，秀啊，啊，那是你们自个儿家的事儿，我能有啥想法？不是，我今儿早上看见辉子了，他都没搭理我就出去了。他以前他见着我不这样的，可能啊。他上班着急，没来得及跟你打招呼。不可能，肯定是有想法了，我都看出来。蔡姨，其实辉子和秀挺合适的，可是你说孩子们的事儿哈，那秀他心里咋想的，我们也不知道啊。其实，我们家也不是嫌贫爱富，看不上辉子。你说辉子这孩子多好啊，又老实又能干。你说，可赵姨，嫌贫爱富没什么不对。我也有姑娘，我也想我姑娘嫁个条件好的人。谁想自个儿的姑娘嫁给个穷人呢？这很正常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行啊，他赵姨，别解释了。那煤球是黑的，元宵是白的，你再怎么说，它色儿都不一样。你看，你看。咋就跟你说不通呢？你说我们要是嫌贫爱富，我还站这儿跟你说这些干什么呀？就是，那就别说了，那还说什么呢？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行，就算我多余，行了吧？算我们家嫌贫爱富，爱咋想咋想。当然了，我们咋想跟你有啥关系？总不能让我们吃了苍蝇，还夸苍蝇味道好吧？哎，这话说的，谁让你吃苍蝇了？行了。别说了，算我倒霉，是苍蝇自己飞到我嘴里去了。回来，谁让你吃苍蝇了？你把话说清楚了，谁让你吃苍蝇了？就你，你说清楚了，把话。没人跟你叨。你说，一人苍蝇，你这里有苍蝇啊？咸菜有苍蝇？你们家咸菜里才有苍蝇呢。哎，你这是怎么讲话呢？我们家咸菜有大蛆，你能管得着吗？我说你人是你买不买咸菜呀、啊？你找打仗是怎么的？你才找打仗呢！不管谁领走，离我远点。买你有苍蝇，你们家咸菜买的？你们家咸菜里有蛆，躲远点。他这咸菜里有大蛆，你赶紧走。讨厌不讨厌呢？小咸菜，哎呦，啊，冻死我了，得热去。站住！爸，看海的人来了。站住！快走！王哥，快跑！站住！王哥，站住！哎，王大鹏，不知道这不让碰海吗？挺能碰的吧？不是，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你看这牌上写了吗？没看见，老胡，别跟他啰嗦，把东西扣了，罚款。啊，不是那个哥，我们把那个你看，那全在那儿了，海事贸易全给你们，行不行？真不知道这不准碰海，是不是辉哥？我们下次绝不冒犯领地。哥，谁是你哥？你他妈是孙子！哎，我说你嘴放干净点啊！哎呀，小子，还挺硬是不是？想练不练不？不是，那给你了吗？你干还干什么？强盗啊你们！啊！你辉哥，救命啊！蔡姨，梁春来。蔡姨，梁春来怎么了？蔡姨，梁春来，你到底知不知道那片海被他们承包了，不准碰海啊？不知道。听他放屁，他知道。对，他知道。是吧？他怎么不知道？别说话，叫你们说话，你们再说。是你先动手打的人吗？不是，他们先动手打的我朋友。是你们先动的手吗？他先动手。去三爷哪了？挺慌的。又来了。一个人说，
他先动的手，我们看到他们在海边碰海，就很客气的对他说：“同志，这片海域让我们承包了，请你们不要在这碰海。”这小子张口就骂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骂人呢？这小子骂人，老子还要打你呢！”说着上去，上来就打，瞧给我们哥四个打的，看他们打成什么样了都。 他说的是事实吗？他们编的。怎么证明他们编的呢？我证明不了。他们四个人，我一个人，我证明什么呀？行。其实，我一看你啊，就是老海鹏，哪片海可以碰海，哪片海不能碰海，你是太清楚了。他们去制止你，那是他们的正常工作。你武力反抗，就是违反了治安管理条例，知道吗？ 我没有武力反抗，他们见面就骂就打，还要扣我摩托车，我是正当防卫。你什么正当防卫呀？他们是骚扰你了，还是抢劫你了？你正当防卫呀？你不能那片海去碰海，能发生这样事情吗？不碰海就不碰海呗，那海参和鲍鱼我们已经答应还给他们了，凭什么见面就打人？凭什么要扣我摩托车啊？你还有理了你？ 谢谢你，谢什么呀？我相信，要是我掉到大海里，一定会舍命相救的。辉哥，你生我气了？没有。 知道你生我气了，我给你的信真的丢了。我不会骗你的，真的丢了。那好，我背给你听，我能一字不差的背给你，那都是我的心里话。我不想听。笑。 让我背给你听。我知道一切都来不及了，可我就是想背给你。你就让我背给你听吧。好，我听。行。 小的时候，我们总在一起玩，你总伴着媳妇儿嫁给家里，每次我心里都很难过。虽然我知道那只是个游戏，是假的，可我心里还是难过。 有一次，你看到我不开心，你就跑过来对我说：“辉哥，我不会嫁给家良了，等长大以后，我会嫁给你。”这句话我一直记着。 一直记到现在，秀儿。
我们家里很穷，条件并不好，我也没什么能力。可是我能将我的心送给你，一颗永远爱你的心。我知道这颗心现在离你很远，但是我想让你知道，这颗心永远会陪伴着你，永远和你不分开。小浩，你知道，知道吗？家里很穷，条件并不好，我也没什么能力。可是我能将我的心送给你，一颗永远爱你的心。我知道这颗心现在离你很远，但是我想让你知道，这颗心永远会陪伴着你，永远和你不分开。小浩，你知道，你知道吗？秀儿，咱们看电影去吧。听说今天啊上映了一个张艺谋的新片子。我不想去了，一会儿还有事儿呢。生气了？是不是觉得昨天晚上特没面子？别提昨天晚上的事儿了。好，好，好，咱不提了。哎，我看到许辉一脸的伤，怎么回事啊？不知道。我看他情绪好像不太高啊。秀儿，你告诉我，你和许辉在我之前好没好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你别误会我的意思啊，我是说，如果你和许辉已经好上了，我不该介入进来，那样的话我太不道德了。
你放心吧，我们两个没好。哎，那要是没有我，你是不是肯定和他好上了？哎，你干什么呀？老问这个话题有意思吗？秀儿，其实我看出来了，你啊，对许辉还是挺有感情的。我只是想知道，我和许辉，你更爱谁呀？这还用问吗？昨天晚上我在你房间，谁没看到啊？谁不知道我跟你好了？这我知道，可我觉得你心里好像有什么事情，总是高兴不起来。屈家良，你能不能换个话题啊？是不是除了许辉你就没话可说了呀？啊，我求求你了，好不好？有，咱们换个话题。那你陪我去看电影。哎呀，你说这要是这一毛一毛的钱能变成一块一块，这一块一块的能变成十块十块，这十块十块的要是能变成一百块，那该多好啊！那就不叫卖咸菜了，那叫卖人参。妈，嗯，我想把摩托车卖了。怎么了？玲玲都快16了，她生了病，一直在医院住着。我想把摩托车卖了，好好给她过个生日。玲玲，有你这么个哥哥呀，真是他的福气呀。那你赶海用什么呢？现在海边被承包的越来越多了，以后赶海只会越来越难。哎，留着他没用了。辉子，我今儿在海边看见你跟秀的。妈，别说了，有些事儿不是你的正也没用，是你的，早晚都是你的。我在等啊。有些事儿啊，你就得等；有些事儿啊，还得重来。你们俩也真行啊，这大门开着，就在这又抱又亲的。秀，站住啊！谁家的车啊？是停这儿的吗？啊。你说这个秀，嗯，他怎么跑到家良屋里去了？大半夜的。梦游。梦游，梦游怎么不游到咱屋里来？真是。哎呦，你这事儿多没面子哈！我昨天想了一天，我在想怎么把这面子给挽回来呢？
我有一个办法。说。咱们呢，让他们赶紧把这事定下来。嗯。只要他们俩关系定下来了，那秀和佳良他俩干点什么不行啊？是不是？怎么定啊？让他们老屈家，嗯，在饭馆里摆上一桌酒席，把两家的老人都请到一块儿，嗯，当面锣对面鼓，把婚事一定，也好让他们早点准备四大件儿啊。一块，来，干！哟，坐着呢，怎么也不叫我一声啊？弄得我像我不是老正经人一样。哎呀，你不说你学校有事儿吗？你看，把筷子碗都给你摆好了，我们还没吃呢。这还差不多，真的假的呀？那可倒是，我还以为啊不带我玩了呢。怎么着？喝差不多了吧？该我敬酒了吧？就等着你了，等我了，徐叔。哎，先敬您啊，来。哎，您倒。王姨，我这还有，点一点。哎，我祝你们什么呢？祝你们健康、快乐，然后步步高升，财源广进。敬敬我这妹夫和我这妹，好，佳良哥，你呀，吃亏了吧？啊，没办法，谁让你跟秀好了呢？你跟秀好了，就得随他叫，跟我叫姐，是不是？好，来，妹夫，我这还有呢，点点儿，秀，把杯子拿起来，秀，把杯子拿起来。哎，我啊，祝你们俩什么呢？怎么回事？你们俩倒站起来呀！怎么对这大姨姐一点礼貌都不讲啊？啊，站起来！就是嘛，我祝你们不生气，不吵架啊，不闹别扭。哎呀，行了，这什么标准呢？这都是不生气不吵架。不是妈，这标准多高啊！啊，你跟我爸不生气不吵架啊，屈叔跟汪姨不生气不吵架，这点老底就别在这儿抖了。你看，那我说的是对的嘛，是不是爸？哈，我祝你们俩呢能够像那哎有那一对蝴蝶那爸那叫什么来着？梁祝，梁祝，我祝你们俩像《梁祝》里边那两只蝴蝶一样啊，能够一起飞，飞得远不怕，飞丢了也没事儿，也可以再飞回来，肯定都在家等着，是不是？在家等着啊。然后呢，希望你们俩好，好，来，好。好，你坐。秀，该咱俩敬酒了吧？哎，慢着。我还没敬完呢，你们俩坐下。